髋关节或膝关节手术后，最适合用的椅子是有坚实靠背和扶手的椅子。如果椅面低于您的膝盖骨，用高密度海绵垫或木块把它垫高。为了遵守髋关节注意事项，要确保椅面比膝盖高2英寸。坐在较高的坚实表面上，可使您上下椅子或上下床更容易一些。落座时， 后退到腿可以感觉到椅子时，将手术腿向前伸出，手向后伸，先托住扶手，慢慢地将身体放低，坐入椅子内。髋关节高于膝关节。从椅子上站立的正确方法是将髋部滑动到椅子边缘，把手术腿向前伸出，用双手托着扶手，用好腿一起把身体从椅子上托起。